35岁封面仔 Kate 林柏生2012年被拍到和女星许维恩过夜，2016年两人公开恋情，却在隔年11月爆出已分手的消息。不过两人分开后仍多次被直击有亲密互动，却始终不认复合。许维恩也屡屡被拍到和马来西亚同门师弟大马高以翔吕瑞过从甚密，感情世界让人雾里看花。昨天13日，许维恩选在西洋情人节前夕，在社群网站上晒出多张婚纱照，令人联想是否和 Kate 已复合无望。许维恩昨天在脸书和 IG 上晒出多张性感婚纱照，只见她穿着白色蕾丝透视合身婚纱站在窗前，在光影照射下，身材曲线圆形毕露，让人大喷鼻血。许维恩更意有所指地表示，希望你成熟稳重，绝处逢生，越活越优秀。令人好奇，究竟是在跟前男友 Kate 或是另一半喊话，